喂，你也喜欢看《绝世杂志》啊？如果没事吧，没关系，你喜欢就拿去吧。不用了，谢谢。太好了，宫城四郎没认出我来。等等，我是不是在哪里见过你啊？怎么可能啊！我刚来这家店才没几天，不可能见过。你不但眼熟，而且声音也很熟，肯定在哪见过。啊，您肯定认错人了。 不可能！施天明，你不是说了你跟朋友去赛车的吗？怎么会在这儿啊？是，本来是，但他们临时有事，所以取消了。你曾经踩过我一脚，是不是？啊！谢谢你说什么，我听不懂。天明，你还没跟我解释呢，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你们慢慢聊，聊得开心。 别走，你就是那个在公交车上面踩过一脚的那个女的，就是你。天明，你是搭讪的时候不爱太老套了吧？人家服务员都不屑搭理你。这位小姐，不好意思，我跟我男朋友呢，只是开个小玩笑而已。能帮我来这个？好的，没问题。天明，你跟我解释啊！行了，这么多人呢，你别这样行吗？ 一下，这您要的热咖啡。喂，我什么时候要的热咖啡呀？我刚才明明点的就是可乐。我说你怎么当的员工啊？客人要求你都不知道。我去把你们经理叫过来。怎么培训的员工上班不戴耳朵，还是故意给客人添堵啊？对不起，对不起，那我先去帮您换可乐。不用换，你点的明明就是热咖啡。我说换就换，赶紧去换。 我说不用换，我说换就换，不用换。喝过了，不能再换了啊！哎，你要喝可乐，让他帮你在上一杯吧，记得帮他结账。站住！我就说你们俩有什么问题吧，快说，在一起多久了？杨佳，你有病啊！如果你继续这样，我们分手吧。 把刚刚说的话再说一遍。你说呀。不好意思，麻烦你拿杯可乐给他。哦，好。 小佳，你跟我在一起是不是很没有安全感？既然那么辛苦，那你还不如跟我分手算了。你想想，你每天都疑神疑鬼，你可以想出10000个出轨的理由放在我身上。不是，你恨不得在我家里。
装一个摄像头，每天监视我的一举一动，哪怕我只有一句话说错，你都能解读出一千个理由。就算有一只母苍蝇在我身上停留，你都能编出一个艳情故事来。佳佳，我觉得谈恋爱其实是很开心、很轻松的，而不是现在每天精神紧绷成这样。我真的觉得我像坐牢一样，每天都要报备、解释、报备、又解释。 可是这我一个人的责任吗？你从来都没有给过我承诺，你让我怎么有安全感呀？是，好像可能我真的不适合谈恋爱，可能我根本不适合你。你说不适合就不适合，这镯子可是最后我一手接亲手给我戴上的。 这可是你们石家留给儿媳妇的，不是随便戴戴哪个女人手上都可以的。现在都老人家带走了一个月，你让对我说出这样的话，你还有良心吗你？你是不是故意的呀你？不要你管，看到我和我男朋友吵架，你是不是特别心疼的慧敏？佳佳，你找我先生，去把你们经理给我叫过来，我投诉你。不是，我真的不是故意的。 你千万别投诉我啊！我在店里工作三年，马上就要升职了，这衣服我来赔，我来赔。你升不升职关我什么事儿啊？把你们经理给我叫过来，这衣服5000多的你赔得起吗你？行了，佳佳，是你先撞到别人的。小姐，不好意思，她心情不好，这衣服是我买的，就2万块钱，不用你赔了。石天明，你还说你跟他没有一腿，现在当着我的面就在怜香惜玉了你！够了，你有完没完？你不先丢人，我还先丢人呢。 小姐，结账。你不许在这等着！石天明，啊！石天明，你给我站住！你别撒谎！三天就把话说清楚了。你疯了你？还有什么好说的？ 佳佳，我们都冷静一下，好好想想我们的关系吧，啊！你刚才说，说这衣服也是你买的，你有权利决定那条服务员是赔还是不赔，是不是？对。好啊，那咱今天就把其他的话都说清楚。行，说清楚就说清楚，怎么说？你身上穿这件外套是我买的，对不对？对啊。你把它脱下来。 拿着，你那个 T 恤也是我买的，娘，别让我偷这个啊，这是我自己买的。 小姐，我真的觉得你很眼熟，我们一定是在哪里见过。你还真能装呀，有这份演技，你当什么服务员啊？你直接就要撕开拿小金人不得了吗？够了，有完没完的你！我就没完了。你有本事把那条皮带也给脱下来，那也是我给你买的。 啊！你不用看了，这鞋也是你买的。谢谢你，拿着。石天明，你太过分了！好啊，石天明，算你牛，你有本事把你身上裤子也给我脱了。 脱吧，脱吧！算你狠，脱就脱。我一大男人，怕什么走光啊？啊！
探长。别客气，这个年头不怕没钱，就怕男人没有娱乐精神，是不是啊？你，我没钱，你。那，哦，原来是个吃软饭的，东西都是女人给买的。哎，别瞎说啊，这身衣服是她非要买，非要逼着我穿的。他身上这套还是我买的呢，你也不看看你买的都是什么山寨牌的地摊货。是啊，我石天明就是买不起名牌，怎么了？对不起，委屈你了。爱穿不穿，不穿拉倒。拉倒就拉倒。哎，小姐别冲动，你走开。这个地摊上买的水晶还我，我还给你。还有这30块钱的墨镜，我也还给你。还有这衣服，好女不跟男斗啊！哎，你说你这人怎么回事啊？赌气归赌气，哪能这么欺负女人？是不是男人啊？我跟我男朋友吵架，关你什么事儿啊？你给我闭嘴！喂，我劝你别多管闲事儿，自找麻烦了。还给你。喂，还有呢？脱就脱，谁怕谁呀？哎，你别管我，你以为我跟你一样傻呀？我里头还有一件呢，这件应该不是他买的了吧？还有那手镯，虽然不值钱，但它是我的传家宝。来，拿过来。这个手镯可是咱姥姥去世的时候亲手给我戴上的。你要是想要回来，就去咱姥姥坟前亲自要。行，这个周末，姥姥坟前见。你记得说话算话。这个周末，不见不散。钱啊，大概2000多。我这儿啊，有点钱，应该够用了。你先拿去。啊，我想起来了，飞燕姐姐，原来是你啊！哎，3年前你是不是在医院里给过一个陌生女孩2000多块钱？不记得了，有这么回事吗？有啊，我说看你怎么这么眼熟呢，我就是那个女孩。哎，你记不记得当时我姐姐急需输血？我身上没钱，是你给了我2000多块钱，救了我姐姐的命。后来我回去找您，您名字都没留下就走了。哎，姐姐，你想起来了吗？太好了，这3年以来我天天盼着遇见你，没想到还真的遇见了。你给我留个电话吧，我回头就把钱还给你。不用了，不用了，还钱就不用了。你只要不动我男朋友，我就谢天谢地了啊！哎呀，恩人姐姐，你误会了，我是真的不认识你男朋友啊。那他刚才说你踩的脚是怎么回事啊？那只是一点小小的误会，真的，我发誓，我是真的不认识你男朋友，而且跟他半点关系都没有。我要是骗恩人姐姐的话，我就天打雷劈，不得好死。这样你也不敢？哎，恩人姐姐，你是在找耳环吧？我帮你找。哎，恩人姐姐，找到了。恩人姐姐，你看，太好了，太好了。我帮你拿。
你呀，别一口一个恩人姐姐、恩人姐姐的叫啊，听了我怪别扭。你要真记得我恩啊，你就别挖我墙角，别碰我男朋友东西，不然啊，我让你死得很难看。哎，您就放120个心吧，绝对不会的。不过钱我还是得还给您的，您给我留个电话，我这个月发了工资就马上还给您。只要是你敢不知天高地厚打我男朋友的主意，不光会让你还钱，而且还会让你付出比还钱更惨痛的代价。知道这家咖啡店老板是谁吗？是我妈。哎，恩人姐，哎，恩人姐姐，等等我。哎，恩人姐姐，那我帮你捡回来了。对了，恩人姐姐，您给我张名片吧，啊，我回头把钱还给你。哎，电话也行啊。哎，恩人姐姐，恩人姐姐，这个公交色狼。喂，我想了一个晚上，我肯定你就是那个踩了我脚的人，对不对？对，没错，在公车上踩你脚的人是我。在医院不肯帮你忙、不肯倒菜人也是我，怎么了？你被开除了？不明显吗？我就是担心杨家会找你麻烦，所以特意过来看一眼，没想到还是晚了一步。你少冤我的恩人姐姐，跟他没关系，是我们经理自己要拍马屁，先把我给辞退了。什么恩人姐姐？你火星来的？我怎么一句都没听懂啊？你听不懂没关系，你只需要记住，你的女朋友是我和我姐姐的恩人，你不准欺负她。你要是再敢有什么花花肠子，小心我踹你个三等残废！不管怎么说，你工作丢了都跟我有关系，你踩我脚的事我就不计较了啊！有什么需要帮忙的？不需要。要不这样吧，我帮你介绍一份工作，保证不比这里差，怎么样？谁要你介绍工作了？你还真把我当成你的新猎物了？让开，好狗不挡道！我说你这人怎么这样啊？早知道我就不来了，我的时间很宝贵的。谁稀罕你来了？我丢掉工作是我自己倒霉，不需要你的同情。我本来觉得我弄丢你的工作，我有点愧疚，我想帮你。我现在补偿你是你自己不要的，我们各不相欠了。哼，我告诉你，我最讨厌你这种衣冠楚楚、满肚子坏水的男人了。公交色狼先生，请你以后学会尊重女人，尤其是要对你女朋友好一点。她这人虽然脾气不大好，但是心却大大的好。哎，别张嘴闭嘴什么公交色狼。别以为我对你有点小愧疚就可以随便诽谤我，我最讨厌你这种自以为是的人。哼，你少跟我套近乎，虽然我没什么经验，我才不会上你这种色狼的当呢。让开！你还担心色狼？你以为色狼都是盲人啊？如果你是鲜花，牛都不拉屎了。这边请。哦，经理，应聘的人来了。进来，请进。您好，公司通知我这个时间来面试。您好，请坐。叫什么名字？我叫安宁。您好。是你？就是我。原来你说的新东家就是盛世集团啊。我来这里之后就当了人事部的经理，你可以叫我石经理。哦，石经理。坐。哦，谢谢。紧张啊？没有。其实我那个文凭，我其实不是故意要用它的。我其实现在正在努力的修自考，就差两科就完成了。我的用人理念呢是文凭并不重要，
重要的是求职者本身的综合素质。谢谢石经理，您跟我之前认识的有点不大一样。是吗？总之今天呢，我就是考官，你是考生，以后有可能我们就是上下级，清楚吗？清楚了。好，准备好了吗？那开始喽。来，先给我介绍一下自己吧。我叫安宁。等会儿，安宁，这份是我母亲的体检报告，我刚收到的，但是还没有来得及看，麻烦你可不可以帮我保管一下？记得，整个面试过程当中千万不要给我，我怕会让我分心，可以吗？哦，好，谢谢。那好，面试正式开始，来。我叫安宁，今年21岁，毕业于滨江商务学院文秘专业。我曾经……停。对不起，不好意思。我现在满脑子都是我母亲的这个体检报告。你刚说的话，我一个字都没听进去。可不可以给我看一眼这个报告？啊？哦哦，好。我刚刚说了，我说了整个面试过程，你都不能把这个报告递给我，而且你也答应了，今天你来应聘的是业务员。你这样没有原则的人，怎么当一个业务员？我明白了，石经理，麻烦你把袋子还给我。记住了，一定不能再把这个给我，可以吗？嗯。那好。好。正式开始，来。我叫安宁，今年21岁，毕业于滨江商务学院文秘系。我曾经做过的……对不起，对不起，安宁，你知不知道这里面放的是什么？知道，是您母亲的体检报告，但是我现在不能给您，因为您正在工作。那你知不知道这个是什么体检报告？是癌症，这是对我母亲是否患有癌症最后的诊断报告。对不起，我知道，我现在在工作，我不应该这样。但作为一个儿子，如果我没有看这份报告，我真的无法工作。麻烦你给我看一眼，就5分钟。麻烦你就让我看一眼，我看完之后，我马上就来帮你面试，可以吗？工作再重要，都不比自己的母亲重要。你也是为人子女的，应该很体谅我现在的心情。我能理解，可是我求你了，如果刚才是个商务谈判，如果我是你对手，就我刚才那两句话，就我这样装装可怜，你就可以马上没有立场，马上改变你的初衷，是吧？可是你跟我说袋子里面装的是你母亲癌症的体检报告。这像我母亲吗？嗯，在商业谈判当中，对手为了达到目的，
什么谎话、假话、鬼话都可以编出来。如果就因为对手这样，你就可以大发慈悲，完全没有立场。像你这么耳根软、没有原则的人，怎么可以当一个业务员？我说呢，刚才看见我的假文凭为什么不揭穿？原来就是为了把我留下来当猴子耍，是吧？公交色狼先生，麻烦您拿着你母亲的体检报告去耍另一个被你玩得团团转的猴子吧。我家里可没有那种现磨咖啡啊，只有速溶的，将就一下吧。咖啡的我就不喝了。我这回来想请你帮个忙。说，你能不能直接录一万宁啊？你想让我假公济私？安宁你见过呀，我觉得他挺善良的，而且也能吃苦。他现在在自修一个大专，还有两门课就过了，我觉得他挺棒的。帮帮他，就算帮我，行吗？不是我不想帮他，不过他这样的脾气。行行行，我想想办法吧。真的？真的。恭喜你。谢谢石经理。我知道。其实我没有资格得到这份工作，是因为您的同情才给了我这次机会，所以我欠您一个人情。我是人事部的经理，并不是慈善家。再说了，像你这样彪悍的汉子，有必要别人同情你吗？我录用你是因为你身上有一些优点：勤奋、自信、不怕挫折、对生命充满了热情，所以我相信你肯定会很珍惜这个机会，不但只可以改变你的人生，还能帮我们公司创造良好的业绩。啊，您这么看好我啊？当然，你也有很多缺点，冲动、固执、自以为是，就好像那天我对所有的求职者用的都是同一个方法，唯独只有你一个人敢把那份资料甩在我面前转头就走。难怪你以前那么难找工作，那么冲动，谁敢用你啊？我希望你可以好好的珍惜这个机会，当然还要改掉你的缺点，用行动证明你的价值。从今天开始呢，我会对你的工作严格要求。商场如战场，我希望你可以发挥你所有的潜能出来。试用期一个月，一个月之后，要不你就正式入职，要不你马上给我滚蛋。谢谢石经理给我这个机会，您放心，我一定拼尽全力让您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安宁。好，希望你别让我失望。请教一个问题，那个 X 表格该怎么设计啊？怎么，你连 Excel 表格都不知道怎么设计吗？我之前没学过。设计 Excel 表格是项基本功，你连这个都不会，你是怎么被招进来的呀？我是新手，很多技能确实不是很熟练，你能不能帮帮我啊？抱歉啊。要掌握一项新技能是很花费时间的，我自己还有一堆的工作要做呢，我可不想把时间浪费在跟自己工作无关的事情上。
安宁。石经理。怎么，不会做？没有啊，我虽然不会，但是我可以从头学，保证在您规定的时间内完成任务。这个态度好，我喜欢。我跟你说，网上有很多专业的教材，你可以学一下。还有，这有两本相关的书籍，你看看吧。以你这么聪明，肯定很快学会的。万一真不会了，再问我吧。谢谢石经理。嗯。石经理好像很关心你嘛。啊，他是怕我完不成任务，拖咱部门的后腿。把你招进盛世的就是石经理吧？他可真是你的伯乐呀。还没做完，啊？几点了？看看，都这么晚了。石经理，你不是也忙到现在吗？我从来都不会把今天能做完的事情放到明天的。怎么样？这两本书，你会做了吗？嗯，是有一些不懂的地方吧。哪里不懂？来，啊，起来。哦。哪儿不明白啊？哎哎，石经理，我还是自己学吧。哎呀，行了，你早点学会，我就早一天没有压力。放手。天明，天明，你们在干什么呢？人家都弄等你老半天了。他有些程序不会用，我在教他呢。又不是小学生了，还得手把手的教呀？你看看现在都几点了？咱都说好了一起吃夜宵的。哎，石经理，你还是快去陪杨家姐吃夜宵吧，我自己来学，记得更牢。哦，哎呀，那好吧，那你自己来，很简单的，你一定行的。哎呀，天明走吧，要是每个员工都像他这么不省心的话，那你不还得累死啊？不错，整个报表做的真的挺好的，很多细节上面处理得很周到。怎么，这两天没休息啊？整个周末加起来睡了才不到几个小时，不过还好按时完成了任务。虽然你底子薄，不过还挺聪明的，你很努力，进步了不少。这样吧，为了奖励你，今天晚上请你吃饭吧。吃饭？吃饭就不必了吧，还是别破费了。不用紧张，就吃个饭而已，我不会吃了你的。真的不用，家里还有好多剩饭呢，不吃会坏的。坏了就扔掉，大不了我把菜先补给你，怎么样？逼我是吧？报告经理，我不想跟你去吃饭。为什么？佳佳姐刚对我态度好点，我不想让她再误会了。您就别给我添麻烦了。等会儿。不用疑神疑鬼。部门里面谁表现好的，我都会请他们吃饭。你去问问，谁没跟我吃过饭？嗯？这是为了增强团队的沟通和凝聚力，不用误会那么多。我顺便帮你指出在工作上还有哪些不足，换个地方总比在办公室轻松很多，是吧？嗯。哦，谢谢经理。嗯。吃个饭还要考虑那么多。
喜马英。谢谢。现在呢，已经是下班时间了。有什么意见想发表，有什么话想说，就随便。我不是石经理，我现在是公交色狼，要吐槽请便。算了，以后公交色狼这个称号呢，我就正式收回去了，不会上去再叫你了。对了，佳佳姐是不是又误会了？你们没吵架吧？吵了，一出门就吵了，然后夜宵都没吃，就各自回家了。那现在好点没有？没。你听我一句劝，别一吵架就冷战，女孩子该哄还是要哄的。别说的自己好像专家一样，你行不行啊你？佳佳姐是因为太在乎你，所以才会这样的。别身在福中不知福啊，当初不是你选择跟人家在一起的。当你发现选择出现错误的时候，你就会想方设法去改变那个错误，啊，去解决那个问题，是不是？你这话什么意思啊？你不是要打算跟佳姐分手吧？你这人怎么这么无情啊？坐下，坐下。高级餐厅啊，注意一下自己的仪态好不好？赶紧吃吧，最低消费300块呢，一个人呢，吃。说话都不让人家说痛快。我宁愿去吃最低消费3块钱路边摊。我跟你说吧，我跟佳佳的事呢是私人的事情，跟你一点关系都没有，你可不可以别这么八卦？我不是八卦，佳佳姐可是我的恩人。什么恩人呢？拍武侠剧啊？你说你一个年轻小姑娘，为什么老是给自己背那么多的枷锁呢？奇怪。我决定从现在开始还是谈回公事。我是石经理，由现在开始。天明，我们来喝点酒吧。佳佳，你有什么话想跟我说？你别着急。咱呀先把这酒喝了再说。行，说吧。天明啊，你也知道你是我爱的第一个男人，在你之前我从来没有爱上过任何一个男人。你看这镯子，自从你姥姥给我戴上之后，我就再也没摘下来过。我就认定啊，我这一辈子就是你们石家的人。佳佳，你怎么了？你是不是哪里不舒服？没有啊。以前我不敢把自己给你，是因为我不信任你，我怕你不敢对我这段感情负责。可是现在我顾不了这么多了，我害怕失去你，天明。我想成为你的女人。佳佳，我看你还是早点休息吧，我还有点事，先走了。你站住！你知不知道在这个时候拒绝一个女孩子是一件多么让人蒙羞的事儿？佳佳，我不值得你对我付出那么多，因为我不配。你什么意思啊？我们分手吧。你再说一遍。这次分手我是认真的，我的意思是不再像以前那样分了又合。我真的不想再这样大家那么辛苦下去了，对不起。哼，天明啊，
我们有话好好说啊，我们不赌气好不好？对不起。你不要跟我一直这样对不起对不起的，你知不知道你总一直这样说对不起让我很害怕。佳佳，对不起，我们都不要再这样骗自己了。你应该很清楚，我们在一起根本就不合适。是因为安宁。你爱安宁。你是不是从来就没有爱过我？佳佳，够了，你别解释了。我对你这么好，你怎么能这么对我呢？佳佳，对不起。我真的没有你想象的那么好。跟我分开，对你绝对是一件好事。对不起。杨总，喝点水吧。您说有事想跟我谈谈，不知道是什么事儿。当然是谈你跟我妈的事儿了。你对我妈是真心的吗？当然是真心的了。哼，真心。如果说我妈今天不是永信集团董事长，她和安宁的妈妈一样，只是一个在街边卖烤面包的小商贩，你还会说出同样的话吗？没错，张总确实在物质上给了我很多的帮助，当然了，不仅仅是物质上，在工作上、生活上，也给我带来很大的提高。杨总，我觉得，其实我们之间可能欠缺了解。今天我想多说两句。我父母过世的早，你妈妈呢，给了我一种前所未有的温暖和关心，所以我希望你能理解。哼，你不就是想要钱吗？说这么好听干嘛呀？你信也好，不信也罢，但我跟张总之间不仅仅是为了钱，因为他给了我太多的东西，所以我尊重他，依赖他，爱他。爱，你不觉得爱这么神圣的字眼用在你们两个相互利用的关系上很奇怪吗？你不用多说了，我是不可能接受你的。要多少钱你说吧，我一次性付给你。以后你不要再纠缠我妈。杨总，看来我们话不投机，不好意思，我先告辞了。嘿呦，是想放长线钓大鱼，从我妈那儿得到更多的钱是吧？我再告诉你一次，我跟你妈妈之间我们是有感情基础的。你说的不对，我不是以金钱为目的的，你知道吗？宋阳，宋阳，我刚才有点激动，也是因为我心情不好，你别介意啊。我不会介意的。我知道，我不能奢侈的要求你必须要理解我跟你妈妈，但我只是希望你能接受，因为现在不仅是我离不开你妈妈，更关键的是，你妈妈离不开我，你知道吗？我知道，我知道，所以我今天才要把你叫过来，
咱俩好好聊聊。哎呀，咱别站着，来，坐那儿去。有什么话坐下来慢慢聊。杨总，别叫我杨总，叫我佳佳吧。我刚才对你态度不好，你别介意啊。其实，一切都是因为我失恋了。失恋？你和天明分手了？你还看不出来吗？我已经被天明甩了。甩了？这，宋阳，其实我没那么讨厌你，我也不反对我妈再找一个。我跟天明分手了，心情一直都特别的不好，特别郁闷。你能不能把你的肩膀借给我靠一下？哎，杨总，别！哎，就靠一下，有什么不行的呀？这可不好吧，杨总。有什么可不行的呀？你就拿我当做一个病人不行吗？好吧，那我完全就是代替石天明啊。杨总，说实话，真没想到你也是一个脆弱的女人。谁说不是呢？那你说，你爱我？说呀。我爱你。然后你再亲亲我。杨总，这……再亲亲我，我现在需要人关心。把眼睛闭上行吗？你可以走了。你什么意思啊？哦，我明白了，你是故意设计害我呢，是吗？你赶紧走吧。你简直太卑鄙无耻了，你我。藏哪儿了？啊！我跟你说，你赶紧走，我都拍下来了，不让我报警了。你让开！再不走我就报警了。告诉你，我不打女人啊！这是我家，你赶紧滚！你也来了，是你啊，佳姐，杨佳，佳姐，杨佳，佳姐，佳佳，佳姐，你别吓我，叫救护车，叫救护车。
佳佳，安宁，你听我说啊，你先别着急。杨家呀，颅内出血，情况很严重。我现在人在医院呢。杨家出事了？他出什么事了？刚才杨家的干妹妹说，说杨家是你跟安静把他给打伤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没有啊，我们没打他，是他打我。我姐在这拦架，想把他拉开来着，后来他就摔在地上了，哎，可当时没什么事儿，怎么可能伤这么严重啊？你把美婷开开，我也听听。或许啊，他跟你们的运气都不好，就是安静这么一推，就撞着他脑袋了。听我跟你说啊，前两天我看了一个报道，说有个人呢，走在大街上，踩了个香蕉皮，就摔倒了。碰伤了脑干，人都死了。安宁，这样吧，你也别着急了，我现在人在医院，我看他们有什么新的情况，马上给你打电话，啊。星星，这怎么办啊？万一杨静她死了怎么办啊？姐，你先别急。怎么可能那么严重？这怎么可能摔一下就？你快接呀！可能是宋阳打的。哎呀，是石天明，遇到他准没好事儿。那现在该怎么办呀？姐，你先别担心，有什么情况宋阳一定会再打过来的。咱俩先别瞎想了啊。石天明，你在干什么？你是不是在给安宁打电话呀？是。我想问清楚他们，跟杨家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从今天开始，我不会再信任你了。佳佳，佳佳，你没事吧？佳佳，佳佳，医生。怎么样啊？你应该能保住吧。谢谢你妈。不过他的头部受到重创，可能永远都醒不过来了，即使醒来也可能变成植物人。这怎么可能呢？这怎么可能啊？医生，我求求你们一定要把他治好，花多少钱我都不在乎的。目前啊，我们对人类的大脑了解它有限，但是人类的爱创造了不少奇迹，希望你们以后多陪陪他，跟他说说话，希望你们的爱能够唤醒他。佳佳，妈妈在这儿啊，别怕，妈妈在这儿，天明也在这儿呢。佳姐，你一定要醒过来呀，我可就你这么一个好姐姐了。家属请看一下，我们要把病人送进监护室。哎，等一下。你们看见了吧？你们看见了吗？看看佳佳身上的伤，这肯定是别人抓伤的，一定是有人把她抓伤的。我女儿受了多少苦啊！行，我现在就要报警。张总，石天明，
你要是再拦着我，我就对你不客气。喂，110吗？我要报警啊！走去的了，走的我都心慌了。哎呀，小宁，我真的是好害怕呀。这喂，宋阳，到底是什么情况？阿静，你快跑吧，娘家的手术已经做完了，情况很不乐观，医生说了，他很有可能会变成植物人的。张丽媛也已经报警了，你听我跟你说啊，你赶快离开学校，能跑多远你就跑多远。我能做的也只能是给你通风报信了，你自己多加小心吧。姐，怎么了？什么情况啊？宋阳说杨家他伤得很重，很有可能会变成植物人。张丽媛已经报警了，她说警察随时都会来抓我，她让我快跑。跑？这怎么这样啊？跑？往哪儿跑啊？哎，不对呀，姐，你当时是为了，你当时为了帮我，你并不是故意要打伤她的，你去跟警察说清楚啊。可这怎么能说得清楚呢？杨家他伤得那么严重，张丽媛肯定不会放过我的，我肯定要去坐牢的。小宁，你说我该怎么办？我现在该怎么办？姐，你先别慌，你让我想想。哎，姐，你去哪儿啊？我要去自首。杨家他救过我，可我却把他伤得那么重，是我罪有应得。姐，不能去。杨家受伤，我们两个都有责任。就算要去自首，那应该是我去啊。我怎么能让你去呢？推倒杨家的人明明是我，我怎么能让你去踢我呢？姐，你是不是糊涂了？再过几个月你马上就要毕业了，你这一去自首，你是不是想让这四年的大学都白读啊？是不是想让我们两个人的梦想都落空啊？我现在宣读判决结果，经本合议庭审理查明，被告安宁因使用假文凭被人举报，安宁怀疑举报人就是受害者杨家，遂怀恨在心，于当晚赶至受害者家中，与受害者发生激烈争执，随后发展至斗殴，在斗殴过程中，被告将受害者推倒在地，致受害者重伤，被告的行为已触犯刑法第234条之规定，现本庭宣判，被告安宁犯故意伤害罪成立，因被告有自首情节，且在事后积极赔偿治疗受害者，故酌情减刑，判处被告安宁有期徒刑3年。如被告对本庭的判决不服，可在收到判决书15日内向上一级人民法院提起上诉。退庭。佳佳，妈妈给你讨回公道了。安宁，小宁，好，这个，小宁，姐，别哭啊，就3年的，没事的。小宁，你上诉吧。我不上诉了，姐，这个案子就让它尘埃落定吧，你就不要再节外生枝了。你已经失去了学业，就不要为了我再失去自由了。那你为什么？你为什么就不疼惜自己呢？师父，我有我的选择，请你尊重我的决定。姐，师父，你们保重。少年，
安静，明明杨家受伤你也有份的，你为什么要让安宁一个人承担所有的责任呢？对不起，你不明白，我有我的苦衷。什么苦衷？如果我坐牢的话，我就会失去学籍，失去未来，而这个未来是小宁他给我的，他用他的现在来换取我的未来，而且这个未来不仅背负着我的梦想，还背负着他的梦想，所以我不能辜负他。就为了你的学籍，你可以让你妹妹一个人承担伤害杨家的后果，你怎么可以这么自私呢？我你在这里待了这么长的时间，我想用哈雷慢慢载你回去，沿途看看风景，就当是一场旅行了。你想得真周到，谢谢啊。干嘛那么客气啊？我都不习惯了，我还是习惯以前的那个你。只会比以前更好吗？哎，你姐他们没来。这不重要，咱们走吧。见了，当时为什么会在这么隐蔽的地方放两台摄像机呢？难道这摄像机里拍了什么？也许看见录像，我就能找回所有丢失的记忆了。安宁，我知道你最近找工作不是很顺利，你真的没有考虑回盛世工作？不了，我已经决定了，我打算继承我妈妈的手艺，去卖蛋烘糕。卖蛋烘糕？去哪儿卖啊？我先去街边摆摊喽。你要做街头小贩？怎么，看不起街头小贩啊？我不是这个意思。你已经拿到大专文凭了，而且你也有在大集团工作的经验，你为什么不去找一份更有前途的工作呢？条条大路通罗马，我呢先摆摊卖蛋烘糕，等攒够了钱啊
我就去开一家蛋糕店，最好还能发展成蛋糕连锁店，到时候实体店跟网店同步销售，创建自己的事业。这个想法很好，看来呢你是经过深思熟虑才做了这个决定。这样吧，我帮你租个店面，你直接开个蛋糕店，这样不是更好？不行，师傅，我明白你的心，可是你明白我的心吗？我先是欠了你8000，然后又欠了你50万，我不想再欠你的了。你也不想把我们两个的关系真的搞成黄世仁跟杨白老那个样子吧？钱的事情，你真的要在意的话，等你挣到钱了，再慢慢还也不迟啊，是吧？可是，我只有靠自己的努力，创建自己的事业，我才有资格跟你站在同一高度上。我不想当一根攀附在大树上的藤，我呢，想当一棵沐浴在阳光下，有能力阻挡风雨雷电的大树。分手我是认真的，我不想再这样让大家辛苦下去了。你爱安妮。佳佳，对不起。是，原来天明早就跟我分手，他爱的是安宁。如果我不说，宋阳就会逍遥法外，继续骗取我妈的信任和宠爱。可是我一旦说出来，天明他就会离我而去，重回安宁的怀抱。哎呀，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办啊？我到底该怎么办啊？喂，佳佳。喂，天明。你今天吃药了吗？你过来陪我吃，我就吃。你要是不过来，我就不吃。我今天去不了的。我明天去看你吧。医生说了，这药不能停，一定要吃啊，记得啊。不要，你来我才吃。这样吧，明天我一下班马上去找你。你有没有什么想吃的？我给你带过去。啊？没问题，那你记得吃药啊。好嘞，拜拜。不用不好意思，你怎么哄杨家都是应该的。
好好照顾他吧，这是你的承诺。天明，对不起，我并不想让安宁背这么大的一个黑锅，更不想骗你和妈妈。可你从来都没有对我这么温柔过，我现在就好像在梦里一样，一切都是那么美好。我不想失去这一切，你知道吗，天明？去了，你今天第一天出摊儿，我想看着你，再看看你。有什么不放心的？你这么一个高富帅跟着我，我还怎么做生意啊？那行，那我不跟着你，我就远远的看着你，我想听你的叫卖声，可以吗？哟，变态！我就知道，我怕你过不了自己的心理障碍，不敢大声喊。哼，这有什么不敢的？手工蛋卷蛋挞，不准笑我。好，不笑不笑啊，来，再来一次，深呼吸，气沉丹田，再来一次。卖蛋烘糕，手工蛋卷蛋挞，我来帮你啊。卖蛋烘糕，手工蛋卷，卖蛋烘糕，手工蛋卷蛋挞啦，蛋卷蛋挞啦，卖蛋烘糕，手工蛋卷蛋挞啦，卖蛋烘糕，手工蛋卷蛋挞啦，手工蛋卷蛋挞，现做蛋烘糕。美女，你看看要点什么啊？这个3块钱一个，给您来几个。蛋烘糕要现做，1.5块一个，蛋卷是1块钱，蛋挞呢是3块钱一个。蛋烘糕因为是现做的，所以您要稍等啊。阿姨，您看看要什么口味的？肉松味行吗？好嘞，马上啊。好的。来。天明，这个生日你过得开心吗？挺好的。你刚才生日许了什么愿望？我希望可以尽快帮你找出当年伤害你的真凶，还你一个公道，还安宁一个清白。这事儿都过去这么久了，没有必要吧？佳佳，你是一个好女孩，你应该得到一个好男人全心全意的爱你。你就是一个好男人啊，佳佳。安宁她是一个好姑娘，我不能辜负她。我真的很希望可以查清当年的真相。你觉得我这个愿望能实现吗？我现在吧，只要一想起以前的事儿，我这头就特别疼，而且我脑子一片空白的，我真的是什么都想不起来。我真的很希望你能帮我想起当天发生了什么事情。如果你能帮我回忆起当年那个晚上发生了什么事情，还给安宁一个清白，那我的心里才会踏实。
酒都喝完了。那我再去拿点。好。想灌醉我套我的话。天明啊天明，你可真是用心良苦。哎，可是对不起，我真的不能说，因为我不能失去你。我告诉你啊，你现在啊需要赶紧的生米煮成熟饭，让自己怀上孕。你说怀就怀？你以为怀孕是那么容易的事儿？当然，我也可以帮助你搞到医院的假的怀孕证明。石天明的性格我也知道，你是他姥姥在临终前钦点的孙媳妇儿。如果你怀了他的亲生骨肉，他能甩了你吗？但分有个责任感的男人，他会这样做吗？佳佳，啊，来了，酒马上就来。喂，师傅。杨家他喝了好多，他怎么都喝不醉呢？师傅你怎么了？师傅你是不是喝多了？我没事，放心吧安宁，我没事，没事。师傅，师傅。我怎么在这儿？发生什么事了？你还说呢，昨天晚上你一个劲儿的想灌我喝酒，结果自己先喝醉了。天明，我可是把自己都给了你了，你可要对我负责。佳佳，别开玩笑，你不要乱说。我怎么会跟你开玩笑呢？我不信你自己看。安静。石天明，你怎么也来了？我来找墨轩。恐怕你来的不是时候，人家久别重逢，聊得正欢呢，没空理你。什么意思？
你不会单纯的以为我妹妹已经真正忘记墨轩，爱上你了吧？姐，哎，天明，你怎么也来了？我不可以来看我的朋友吗？别再自欺欺人了，你和我一样，在这儿都是多余的。姐，你今天怎么回事？说话夹枪带棒的，你怎么想的？大大方方说出来不就行了吗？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石天明，墨轩回来第一个人见的不是你，也不是我这个前妻，而是安宁。这意味着什么？不用我多说了。哎，姐，你怎么回事？姐，姐，安宁，安宁吵着要找你呢。天明哥，回来这么久了，也不来找找我这个老朋友。我给你发了一个短消息，想让你过来坐坐的。其实，几十年的交情，就这一个短信。你别误会，我不是这个意思。其实我还没有原谅原来的我，所以不太好意思找你，真的。那你找安宁就好意思。你这瞎吃醋吧，墨轩，我留不住我姐。没关系，她有选择她生活的权利。哥，安宁，真的特别感谢你们能照顾安逸那么多年。我现在回来了，我想尽自己的义务，能不能让我来照顾安逸？可以吗？说实话，我会有些舍不得。天明，你觉得呢？我看不如你们一起来照顾安逸吧，反正我这个爸爸是冒牌的，我也没有什么发言权。石天明，哥，你到底什么意思啊？你给我把话说清楚！你到底乱吃什么醋呢？你别误会好吗，哥？没误会。哎，石天明，石天明，你给我站住！石天明。你还真以为自己腿长啊？你追摩托车，追高铁去澳门？你瞎吃什么醋啊？你想气死我是不是？你什么时候心眼这么小，智商这么低了？我姐随便挑拨离间你也信是不是？我什么人难道不清楚啊？该不会是你自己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情，咱到俩一盘吧。明明是你，自从许墨轩回来以后，你见他的时间比见我还要多呢。你还终于说得来劲了是不是？真是的，真是心胸狭隘。是啊，我是心胸狭隘，我就做不到开开心心的看着我的情敌回来，我就受不了我的女人看到她的初恋情人一副甜蜜蜜的样子。谁甜蜜蜜了？你敢说不是？你知不知道你看许墨轩的样子，两只眼睛放光的样子多恶心呐？没见过帅哥啊？啊，是，我就是没见过帅哥，我真的是高度近视，脑袋被门夹了，我才会跟你在一起。你只会对我凶，啊？你对那个许墨轩凶过吗？你有本事对他凶一次，我就相信了。你看你现在的样子啊，还当自己是三岁小孩子？行，我下次见他面，我就凶他，凶给你看，这下你满意了吧？行了。好笑吗？特别好笑。好了啦，别生气啦。我知道我呢有做的不对的地方，但是你老这么疑神疑鬼的，我心里真的很难受啊。我心里怎么想的你难道不知道啊？我心里只有你。你看我多好，我什么时候怀疑过你跟杨家？好了啊，安妮，
安宁，安宁，安宁。鸭子在什么地方游泳啊？河里呢？河里面，小翅膀，把小翅膀放。妈妈。天明呢？走了。你教阿姨画画呢？对。阿姨画画画得特别好，比我好，将来一定能超过我。有其父必有其女嘛。对了，墨轩，我还是不能把安逸先交给你，毕竟他还小，你又没带过孩子，我不放心。好，我能理解。而且我这辈子可能不会再嫁人了。我也需要安逸。你来，安逸，先画画啊。发生什么事儿了？没事儿。爸爸，哎，哥，你怎么不进来？快进来，好好跟安妮聊一下。不用了，不好意思，打扰了。哥，哥，安妮，你快去追一下他吧，他是不是误会什么了？追什么追呀？该解释的人又不是我。在这儿都是多余的。墨轩回来，第一个人见的不是你，也不是我这个前妻，而是安宁。这意味着什么？什么时候心眼这么小，智商这么低了？我姐随便挑拨离间，你也信是不是？我什么人，难道不清楚啊？该不会是你自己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情，想倒打一耙吧？安宁，安宁，你听我说，还有什么好解释的？你难道要说那个照片是 PS 的吗？我那天喝醉了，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这个借口好熟悉啊，电视剧里面常常会听到。我说的是真的，我那天醉得真的是很厉害，我醒来的时候就，我真的一点印象都没有啊。你不清楚，但是照片很清楚。还有啊，喝醉了就可以被原谅吗？喝醉了杀人是不是也可以不用坐牢啊？天明，也许你对杨家一直是有感觉的，只是你自己不敢承认罢了。从杨家受伤到现在已经七年了，这七年来你一直关心他，照顾他，顺着他的意思假扮他男朋友，你难道能说这一切都只是同情吗？安宁，你听我说，我照顾杨家完全是出于责任，我爱的是你。我求求你了，你不要再跟我说爱这个字了。爱这个字它很圣洁，它不是你一边跟别的女人上床一边在这跟我说着玩的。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都没有用。这样吧，等你冷静下来，我再来找你，跟你好好解释清楚，好吗？你不要再来找我，我要搬家了。要搬哪儿去？你管不着。你不会想要搬到这附近来吧？不要爸爸，爸爸不要爸爸，爸爸不要爸爸。
安宁，你走开，我不想见到你。安宁，你没事吧？你怎么了？安宁，安宁，你跟安静怎么了？我的事情不用你管。你最爱你这个姐姐，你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我说了，我的事情不用你管。你以为你这么脱离关系，你们就不是姐妹了吗？起来，你不要这样，安宁，你这样我很心疼的。你少在那儿假惺惺的。如果可以，我真的很想像杨家那样摔成白痴，忘记一切，忘记你。安宁，我爱你，我爱你。放手，放手。石天明，你到底有没有廉耻？你还要不要脸？你忘了，我是公交色狼，色狼还要脸吗？你少跟我说这些，你要是再敢这样，你信不信我拿酒瓶砸你？砸？不舍得砸？那我自己来吧。你是不是疯了？你是我是疯了，你到底要怎样才能原谅我？是不是把我砸死了你就会原谅我？如果是，继续，继续。你别闹了好不好？我现在去给你上药，你要死死远点，别死在我面前。那天晚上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回事，你一定要相信我。我会去跟杨家说清楚，我跟他说我爱的只有你，我跟他是不可能的。不，你还是别去找他了，让我去跟他谈一谈吧。你去跟他谈？嗯，我去跟他谈，也许比你去会更有效果。那可不一定，你这个人特别容易心软，万一杨家又像以前那样要生要死的，说不定你又投降了。不，这次不会了，这次我是绝对不会让步的，我有说服他的把握。那好，那等杨家的事情过去之后，我们就登记结婚。登记结婚？嗯。计划好了，先用苦肉计让我心软，然后再给我来硬的，最后还想趁热打铁，一辈子把我套牢。还是你了解我，那你就配合我一次，让我得逞吧。可是我姐和蒋总怎么办？我就不信那个蒋大伟愿意当安逸的继父，说不定过不了多久他们就会分手。到时候呢，我们想办法撮合安静还有墨轩，那岂不皆大欢喜？问题是事情能像你想象的那么顺利吗？
我心里还是不踏实。管你踏不踏实，你答应也得答应，不答应也得答应。无赖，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石天明的女人。宋阳，你行啊，没想到连这种东西你都能搞到。我只是想让你明白，如果你能不计较过去，我们用发展的眼光往前看，这样的话咱们之间很有可能成为盟友啊。我告诉你宋阳，你跟我之间永远不可能成为盟友，我们之间只有相互利用的关系。还有，如果你要是敢做出伤害我妈或者是伤害永新的事儿来，我跟你没完。安宁，杨江姐，我今天找你来为了什么事情？你应该明白吧？嗯，我明白。谢谢你的大度，成全了我和天明。杨家姐，我希望我们两个之间可以坦诚相待。你其实早就恢复了记忆，可你为了让天明继续留在你身边，所以就继续假装失忆，对吧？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杨佳姐，你知道吗？其实乐乐根本就不相信你会连他也记不起来，所以其实他早就偷偷进了你家，进了你的电脑。你知道的，虽然乐乐开锁的手艺不怎么样，但是你家的那个防盗门根本就拦不住他，破解你的电脑密码对于他来说更是小事一桩。所以杨佳姐，你还需要我说的再清楚一点吗？你这是干什么？安宁，我求求你原谅我，我知道我对不起你，可是我也是迫不得已的。我对待感情没有你那么独立，我离不开天命，我真的害怕失去他。我求求你原谅我好不好？可你知道这个证据对于我来说有多重要吗？你知道我坐那三年牢有多痛苦吗？你知道我有多想洗清罪名，还自己一个清白吗？我知道，我知道。我求求你原谅我，安宁，我对不起你。杨强，你别这样，你先起来。不，你要是不答应我，我就不起来。我如果不原谅你的话，就不会偷偷来找你了，而是直接把这个 U 盘交给天明。不行，你不能把这个 U 盘交给天明，我不想让天明瞧不起我，我不想让他骂我。我其实恨不得立马把 U 盘交给天明，然后再一起去公安局。可是我冷静下来想想，还是暂时先瞒着他。毕竟你当年对我们姐妹有恩，我也理解天明在你心目中的位置，所以我才没有在天明面前揭开真相。谢谢你，安宁，你人真的很善良，很好，很感谢你。安宁，那你能告诉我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吗？
所以我今天来找你，是希望你能亲自把这个 U 盘交到公安局去，说明真相，告倒宋瑶。这样不仅能还了我清白，也能保全你在天明心目中的形象。你想的是很周到，可是天明那边……杨佳姐，我们都已经不小了，应该知道爱情的基本是两情相悦。替你隐瞒这件事情，已经是我能为你做的最大限度了。我真的没有办法牺牲我和天明的幸福来成全你，所以，请你和天明做回普通朋友吧。我知道我做了很多对不起你的事儿，我没有资格再向你提任何的要求。我是可以没有天明这个老公，可是我肚子里的孩子不能没有爸爸。你说什么？在一个不完整的家庭里成长有多痛苦，我不希望天明和你的孩子也像我跟我姐小时候那样。虽然我也很爱天明，可是他毕竟背叛了我们的爱情，和你有了孩子。必须为他的行为负责。安宁，谢谢你，你看，我都不知道怎么报答你了。我不需要你的报答。也许，我跟天明的缘分就只有这么多了。我能不能求求你，做好人做到底？能不能晚几天再告发宋阳？就等我和天明结了婚以后，可以吗？为什么？为什么你不能先指证宋阳，再和天明结婚？哦，是这样的，宋阳和我妈的关系你也是知道的。他在我们公司这么多年，一直都身居要职，要把他送进监狱之前，肯定有很多事情都需要善后的，所以我能不能求求你给我几天时间？算了，反正失去天明，其他的事情对我来说也没有什么意义。宋瑶的事情，晚几天就晚几天。失去了天明，还可以活下去。
而我真的没有办法眼睁睁地看着天宁牵着你的手走进结婚的礼堂。安宁，是我对不起你。你怎么不接呀？天明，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没事。天明啊，你看我们那个一个月的期限早就已经过了。佳佳，那天晚上是我对不起你，但那是个错误，我们不能就这样一直错下去。昨天晚上那怎么能算是一个错误呢？而且他就算是错误的话，那个错误现在已经有了一个最美好的结局啊。你说什么？天明，你看，你要当爸爸了。安宁，安宁，安宁，我刚在楼下看到你姐，她找你干什么？我们分手吧。为什么？你是不是怕蒋大为娶了你姐，让我们的关系变得复杂？你放心吧，我一定不会让这个关系变得那么尴尬的。我大不了我这辈子都不认那个蒋大为，我也要跟你结婚的。可问题是，现在不仅仅是为了我姐，也是为了杨家，还有你和杨家的孩子。你知道了，安妮，我真搞不懂为什么事情会变成这样。我想都没想过事情会变成这个样子。我已经想好了，等杨家把孩子生下来之后，我一定会担负起一个当父亲的责任。安宁，你能不能跟我一起挑起这个担子？你住口！你怎么能这么自私呢？我不管你爱不爱杨家，就算是为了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你都必须跟他结婚。你就那么轻易地放弃我的感情，就那么轻易地放弃我，我在你心里到底算什么？你为什么对别人那么宽容？为什么就对我那么冷酷无情？为什么？难道有一个安宁还不够吗？我比任何人都清楚，一个不完整的家会给一个孩子带来什么。为什么父母犯的错都要由孩子来承担啊？对不起，我们必须分手。时间会治愈一切的。时间就是一个自称能治百病的庸医，我不像你姐，被别人抛弃的时候，他可以重新再来改头换面，但我不行，我没有你，我就会死，我的心就会死，我整个人都会死了。别忘了，我跟我姐流着相同的血，我们是一类人。我已经决定了，我要跟许墨轩重新开始，而墨轩为了安逸也答应了。
这样一来，你娶了杨家，我姐姐嫁给你爸爸，所有的问题都解决了。我不相信，我不相信你会跟墨轩重新来过，我不相信。我知道，我知道你爱的是我，我知道。你错了，我告诉你，一个女人的初恋才是永恒跟难忘的。这些年来，我对于你只有感激跟感动，没有爱。甘心眼睁睁地看着杨家从你手中把天明哥夺走啊！如果是属于我的东西，谁也抢不走。能夺走的，命里就不该有。到手的东西你不用力拽着，别人一抢你就松手。我看是你自己不懂得珍惜吧。乐乐，有些事情你不懂。安妮，虽然我有的时候很讨厌你，包括现在，但你好歹也是我二姐。我绝不允许杨家和石天明合起伙来欺负你。哎，乐乐，你要干嘛去？我要去告诉石天明，杨家早就知道你坐牢是被冤枉的，可他一直隐瞒真相，不是什么好东西。乐乐，我求你了，我答应过杨家的，等他跟天明结婚之后再去指认真凶。二姐，你有病吧？你不觉得自己很可怜吗？你是不是希望全世界都夸你善良，你心里就很满足啊？你知不知道善良过了头就会让人觉得很愚蠢？你活该，你倒霉。不要为他不开心了，我明天还要举行婚礼呢，早点回去休息吧。是不是哭了眼睛就会肿？是啊。那我不哭了，我明天还要美美的做你的新娘子呢。我打算等到我们结婚了以后再去慢慢的劝我妈和宋阳。早点回去休息吧。
你送我回去吧。你看我心情这么差，开车一定会胡思乱想的。嗯，不然你送我回去好不好？嗯。张总啊，恭喜恭喜恭喜！欢迎欢迎啊！欢迎光临啊，张总。哎呦，哎，你好，我们公司最有价值的黄金单身汉被你女儿给拿下了。我要是有女儿的话，绝对给你抢这个女婿。哎呦，蒋总，你在商场上已经压我一层头皮了，这幸亏生了个女儿，要不然你还得赢我一回是吗？好，谢谢啊，恭喜恭喜啊！陪他进去吧。对，恭喜。天明，恭喜。谢谢蒋总。高兴一点，下一个。啊！有请一对新人相视而立。杨家小姐，请问你是否愿意与石天明成为合法夫妻？无论疾病健康、贫穷富贵，都会爱他一生一世。请问你愿意吗？我愿意，我愿意。石天明先生，请问你是否愿意与杨家小姐成为合法夫妻？无论疾病健康、贫穷富贵，你都愿意守护她一生一世。请问你愿意吗？石天明先生，请问你愿意吗？许墨轩那种男人不一样的，没想到你比他们更混蛋。
许墨泉至少从头到尾都是爱我大姐的，而你呢，一边说爱我二姐，一边跟别的女人在一起。是我害的，躺在里面的人应该是我。为什么受伤的不是我？你不要有事，你醒醒吧，天明爱的人根本就不是你。如果你靠欺骗得到了他，你会幸福吗？看着他这么痛苦，你真的是在爱他吗？如果安宁死了，你的良心会爱你吗？当年坐牢是被冤枉的，可你为什么不把真相说出来，还来跟他抢男朋友？如果我二姐有什么三长两短，你的良心能过意得去吗？你还是赶紧走吧，你穿成这样等他醒来，你是想刺激他吗？容我说两句话，我很快就走。天明，我现在正式宣布，我跟你的婚礼取消了。天明，你什么都不用说了，我现在只希望安宁她能够早日康复。祝你们两个幸福。佳佳，对不起。你以为追我的男人只有你一个吗？追我的男人多到可以填满整个护城河了，我才不稀罕你呢。那孩子怎么办？天明，你有的时候很精明，但是有的时候却又傻得无药可救。其实那天晚上在我家，你跟我之间，我们什么都没发生过。可那些证据，那些证据都是我伪造的，包括那张怀孕证明都是假的。天明，我从头到尾都在骗你，我希望你不要恨我。乐乐，我求求你不要恨我，不要恨佳佳姐，可以吗？你现在知道安妮对你的感情有多深了吧？好好照顾她，别让她再离开你了。不客气，这是我应该做的。接下来呢，病人啊需要多观察几天，如果不出现什么不良反应呢，就可以出院了。我知道了，太感谢您了。谢谢。天明，他已经醒了。
你醒了，有没有哪里不舒服？啊？你们怎么来了？小宁，你昏睡了整整两天两夜，不止我和乐乐一直陪着你，还有天明。你这次啊，可把我们大家都吓坏了。对啊，我直接冲到了婚礼现场，跟他说你出车祸了，他就什么都不顾的跑来了。我又不是自杀，也没有情绪失控，这只是一次意外，只是因为我骑车技术不好。你们两个快回去好好过日子吧，不要再来了。二姐，你别口是心非了，这年头当圣母是没有好处的，敢于追求自己的幸福才是主流价值观。乐乐，好好跟你二姐说话。大姐，二姐这外伤好了没用，咱得把她内伤治好。对了，二姐，天明哥和杨家的婚礼已经取消了。可是你们的孩子怎么办啊？孩子，我们哪有孩子啊？安宁，对不起，我骗了你。其实那份怀孕证明是假的，是我让宋阳伪造的。那天晚上，天明他在我家，我们两个什么事儿都没发生。安宁，对不起。你一直都对我这么好，可是我却欺骗了你。你知道吗？那天在婚礼上，天明他一听说你出事了，那种失魂落魄的样子，让我突然间明白了，其实婚姻带给两个人的，只有法律上的关系。可是天明，他永远都没办法爱上我，所以，我已经决定退出了。小宁。通过这件事情，我们已经看得很清楚了。天明他是真的很爱你，而且你也依然爱着他。如果杨家主动退出，你们就好好在一起吧。来电话了，说那边董事会已经开完了，蒋大伟要天明跟我们谈判，无论花多高的价格都要把那块地皮给夺回去。太好了，看来安静提供的消息是准确的。哎呀，一切进展顺利。是啊，只要是安静拿到属于他的那五千万，那他就可以帮许墨轩实现心愿了。哎，看来啊，在安静的心里，终究还是许墨轩最重要。妈，只怕宋阳也是这个心思。我就怕你跟宋阳结了婚之后，你会变得一厢情愿。佳佳，你爱天明也爱了八年，他对你也没有产生过真的感情，你不是依然爱他吗？可是我现在不是都已经放弃了吗？我们和你们不一样，我跟宋阳也算是八年的实时夫妻了，我真的离不开他了。佳佳，我现在这个年龄已经没有精力再和别的男人产生一段新的感情了。我知道，妈，你甚至可以没有我，但是都不能失去宋阳。你先听我说，如果我跟你说，当年伤害我的凶手就是宋阳，你还会这么义无反顾的要跟他在一起吗？宋阳，你是不是觉得我是个傻子？你可别忘了，我在商界所向披靡的时候，你还是一个连飞机都没有坐过的土包子。你什么意思？你还不明白我什么意思吗？你想在我手里玩花样，你也不掂量掂量你有几斤几两。
你是不是觉得你现在可以翻云覆雨、一手遮天了？宋阳，我警告过你，我只需要你陪我十年。十年之后，我会给你一笔钱，让你过好你的下半辈子。如果在这十年当中，你要是敢背叛我，绝不会放过你。偷看了我的电脑，那是我的电脑。告诉你，宋阳，公司里所有的东西都是我张丽媛的。这个里面全部是你的证据。我真没想到你居然敢伤害佳佳，你快把她害成植物人了，你知道吗？你放开我，那是你逼的。你让我陪你十年，现在八年过去了，我也不傻。还有两年我就熬到头了，可是我受不了了，我崩溃了，你知道我的感受吗？这八年我对你不好吗？好啊，很好啊，非常好啊。可是这种好就像是主人圈养动物一样，你知道吗？我他妈就像哈巴狗一样的，我随时在你身边摇尾巴。你知道别人怎么看我吗？为了你我都已经众叛亲离了，你知道我的屈辱吗？屈辱？世界上哪样东西得到不需要付出代价？好，就算是我诱惑了你，可是放弃安静跟我在一起是你自己的选择。好，现在把话说到这个份上了是吧？那我也没有什么可怕的了。你要敢做初一，我就敢做十五。我还没来得及告诉你，你知道吗？我在银行开了个保险柜，你知道我里面放的是什么吗？你放的什么？你是我的恩人呀，你对我恩重如山啊，所以我当然放恩人的东西了。我告诉你吧，那都是你偷税漏税、暗箱操作、行贿中标的证据，你知道吗？搞的那些投机倒把的一些东西，我放的是这个。就这些啊？佳佳早就告诉我。不过现在我听你亲口说出来，真的让我心里很寒。你也别怪我，我是逼不得已的呀。这么说吧，你现在放我一马，让我远走高飞，我还是会拿你当恩人的。宋阳，你是不是觉得安静和蒋大伟掰了，许墨轩也失踪了，你就可以回到安静身边了？对，你说什么我都认，但是我要告诉你，要不然咱们俩相安无事的，要不然呢一块儿到监狱里吃牢饭。现在到你做选择的时候了。要记得，你现在伤还没有完全好，一定要注意休息啊。知道了，师傅。你怎么变唐僧了？唠里唠叨的。等等，我要先给你戴上。哎，不行，至少现在还不行。为什么？你姐跟蒋大伟已经分手了。总之呢，今天你不答应，我就赖在你家里不走啊！哎，你前一天还差点成为别人的新郎呢，有你这么厚脸皮的吗？在感情路上，脸皮太薄会死得很惨的。总之，今天我必须要等你一个答复，要不然我真的赖在这里，我不回去了。哎，真拿你没办法。我看这样吧，我们把这个决定权呢交给老天爷。现在呢是个大晴天，也看不出来明天是什么天气。如果明天也是晴天的话，你就再等等。如果明天下雨了，就说明老天爷也支持我们两个在一起，我就接受他，怎么样？
那就一切交给老天爷决定。嗯，拜拜。反正我没洗澡，刚好呢，回家不用洗。来，给你擦一下，来擦擦。你干嘛？你哪儿弄来的水车啊？怎么样，聪明吧？啊？那总之呢，今天下雨了，你呢，就不能再耍赖了。这明明是人工降雨。是你说的，只要今天晚上能下雨，你就接受我的定情信物。你也没有说，到底是天然雨还是人工雨？你耍赖。是啊，我耍赖啊。怎么样？摇啊，摇啊。好了，你咬过我了，就要对我负责任，啊！总之呢，从现在开始，你就别想甩开我了。带我去你房间干嘛？慢点啊，不准偷看。不看。坐下。可以睁眼了吗？可以了。结婚的那天，我在墙上写下这些名字的时候，根本就没有想过有一天会展示给你看，因为这每一个名字都是我实实在在的痛。但是我现在看着他们，就像是一个个漂亮的音符在我心头划过。习惯了每天有你的名字陪我入睡了。由现在开始，
这名字的本尊就会天天陪你入睡。不要跟我说对不起，其实我跟你一样，我也失去不起。天明，谢谢你啊，这一路走来，不管多么的艰辛，你始终都没有放开我。我现在才明白，爱一个人就是要永远跟他在一起，永远都不分开。对，永远在一起，永远不分开。佳佳，也不用你避讳，我想跟你妈妈多说一句话，希望你理解。佳佳，但我首先要告诉你的是，这一生当中，你妈妈是最爱你的人。丽媛，我跟了你，也就是我们生活了这么多年，要说一点感情都不存在，那是不可能的。但是我现在终于明白了，爱情应该是纯粹的，不应该掺杂任何杂质。就好像我和安静当年的感情，你可能不知道，安静在我这心里头始终是一个结。但不管怎么说吧，我很感恩于这么多年你对我的关心和帮助，尤其是在事业上，在我的思想和见解上对我的提升，不然我什么都不是。当然我很快就真的什么都不是了，千言万语汇成一句话吧，不知道我们多少年之后才能再见面。但当我们见到的时候，希望你给我一个机会。你的意外出现，让我这个女强人忽然觉得生活有了希望，有了憧憬。我真是越陷越深，我无法自拔。我们对这份情感奢求的太多，老天爷给了我们最好的时光，但是我们没有好好珍惜。如果可以继续这份情感，我会重新界定我们之间的关系，也许我们会是最好的朋友和爱人，留下一段真正美好的回忆。
会照顾好自己，也会照顾好有心人。